这个双座啊，就是加副座，就是或者是半加副座也可以。然后第二法的话呢，就是你这个两手呢做这个灯引，就是做灯引的时候呢，应该就是右手在上面，左手在下面，就是然后两个拇指呢接住，放在这个膝下。第三个呢，就是整个这个脊椎的话呢，就是正直啊，就不能呢就是弯弯曲曲啊，应该也并不能呢就是往这个后仰。然后第四个的话呢，就是这个颈部啊，就是、稍微就是往前俯啊，就是也不能就是往后，也不能就是左右都这个歪，就是应该往稍微呢就是往前俯、啊。然后第五个的话呢，就是肩臂的话呢，就是后胀，就是或者说是竖站。第六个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个双目呢直视鼻尖。第七个呢，就是舌头地上上来，你要入座的时候呢，先就是在你的这个舒适的坐垫上呢做一个披露气法，然后心呢就是完全的这个放下来，稍微就是坐一会儿。就是右手的做那个金刚圈，这个右手呢就是压着这个大腿的动着的，就是那种动脉，然后压着那个大腿的梗。左手的话呢就是什么三股金刚树一呢，就是压着这个左臂以后的话呢，就是从那个右鼻孔当中呢就是出这个三次气啊，出三次气的时候呢，我们这个心里面呢就是观相啊，就是从无始以来，就是其他一切众生，尤其是诚心为主这个塑造的一切罪业的话呢，就是以那个白色的这种气体的现象呢，就是往外排出，出这个三次气。这的话呢，这个左手呢就是做那个金刚拳，也是压这个大腿的根，然后从右手呢可以说压住这个右臂，从左鼻孔当中的出三次各气，心里面观想啊，从无始以来，自他一切众生呢，就是以这贪心为主的所作的一切罪业呢，以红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全部往外排出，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双速度这个做金刚拳，压在大腿的个从两鼻孔当中啊，同时呢出这个三次勾气，出三次勾气的时候，心里面也是观想啊，就是自他一切众生从无始以来，以这个痴心为主而塑造的一切罪业呢，以黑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往外这个排出，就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就开始念这个字母啊，还有这个缘起咒啊，以诸佛菩萨的这个三金刚的这种语言呢，就是融入你的这个心啊，获得这种加持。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ubaba Hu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ubaba Hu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ubaba Humpada Soha Gakanga ganga, tsatsan tsatsanya, tsatsan tsatsana, tatan tatana. Baba baba mayara la a hyaha saha cha. Gakanga ganga, tsatsan tsatsanya, tsatsan tsatsana, tatan tatana. Baba baba mayara la a hyaha saha cha. Gakanga ganga, tsatsan tsatsanya, tsatsan tsatsana, tatan tatana. Baba baba mayara la a hyaha saha cha. Om ye dama heta trabava hetan tekhen tatan gato. Haya ande tenkhen tsayo noroda, eombadama hyamana soha. Om ye dama heta trabava hetan tekhen tatan gato. Haya ande tenkhen tsayo noroda, eombadama hyamana soha.Om ye dama heta trabava hetan tekhen tatan gato haya ande tenkhen tsayo noroda eombadama hyamana soha。然后呢，就是为呢，就是你以天变无际的一切众生，让他们获得圆满正等具足的果位，让真正的这个菩提心呢，就是发起来。
nam ke ne sa nam ga ko a ye la ma ye dam ga do so nam do ta je cho da ba ba ke da la da da do de ke bi ja sam je nam ke ne sa nam ga ko a ye la ma ye dam ga do so nam do ta je cho da ba ba ke da la da da do de ke bi ja sam je nam ke ne sa nam ga ko a ye la ma ye dam ga do so nam do Dadang在自己的这个前面的这个上面虚空当中啊，就是大概一尺高的地方呢，应该就是个前板这个莲花上面呢，就是这个狮子宝座上，将自己的这个上师呢就是观想，在这个上师面前的话呢，你就这个一心一意的开始祈祷，就心里面像就是就是十方诸佛菩萨的智慧众体啊，根本上师如意宝，您一定要垂念我，加持我，让我的这个心融入佛法，让我的这个修行佛法呢就是圆满成果，所有的迷乱分别心呢就是全部迁出，获得这个无常的证悟。这些经解呢像上师一样，就一定要在我的这个消息当中呢让这个升起来，然后呢就是以无比的这个恭敬心呢就是一直这样这个祈祷，要求就是念那个上师的这个祈祷文呢，一般来讲念21遍，就是你非常强烈的这个信心来合掌，就是前面就是观想上师，就是在他面前一直这样念。我们先说在里面想跟词然后对接成那边来嘛，你没本作家老所然的光觉多半破了心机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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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念完那一首的话呢，就上师呢就是融入这个光啊，光呢就是融入了自己的这个身体，然后上师的这种智慧和自己的这个心呢就是变成这个无二无别，然后在这样的这个境界当中呢就是安住，不跟随这个一切的分别念，也不执着现在的这种心事，也不呢就是引起就是未来的各种这个一些这个分别的事情呢，就是什么都不执着，就这样的境界当中呢安住，就是呼诸观世音为除诸中部为涌现大悲心加持自身好。这个观世音菩萨的话呢，他也是不仅是在行为上利益无边的这个重视，甚至呢将自己的这个圣号啊，就是在自己的名号呢，就是也是通过这个加持，也通过大悲心来加持，然后呢就帮助这个众生，让众生这个快乐啊，就迁住一切部位。这是大家都应该清楚，观世音菩萨呢就实际上三世诸佛的大悲这个总体，三世诸佛的大悲心呢就是全是那个积聚相，积聚成这个观世音的这种相啊。观世音呢有按照这个藏传佛教的话呢，大多数都是以男性相的，然后汉传佛教当中呢就是也有这个很多是女性相的，但不管怎么样，就是这个观音的这种相啊是多种多样的，因此呢就是没有这个固定的
就甚至呢，我们在这个人间当中，这个国王啊、婆罗门啊，以及这个乃至这个乞丐以上呢，就是显现也度化众生。然后还有一些这个非人啊、动这个植物啊等等，就各种这个幻化相呢，就是是这个时时刻刻的是利益这个众生的。所以呢，我们应该要这个清楚，就像这个观世音菩萨那样啊，就是度化众生，就将自己的这种名号，就我们每个人都可以这样想，就是自己心里面发愿，就是你看我的这个名字谁能听到的话呢，那就是愿他的相续当中，让这个升起菩提心，迁除一切恐怖啊，就是通过这样的个祈祷的话呢，那么终有一天我们也可以就是成为观世音这个菩萨那样，就是见闻戒度的众生呢，当然是就是会得到这个利益的啊，就是甚至这个一年他。甚至就是念诵他的名号的这种人呢，就是也能就是获得圆满的这种这个果位。所以这个佛陀呢，就是在这个法华经呢，法华经里面呢，就是也说了，就是如果有这个无量这个千万亿的这些众生呢，就是感受这个痛苦的时候呢，就是你听到这个观世音菩萨，那么一心一意呢，就是就开始念诵啊，就一心这个成名的话呢，那么这。观世音菩萨呢，就是当时这个显现观他的这个身影，观他身影之后的话呢，那么这些众生就是从中就是获得这个解脱。下面就是讲那个就是讲这个推时就是不以你啊，就是对这个大乘菩提心位，尤其是呢我们这个对自他交换的这些非常殊胜的修法呢，就是千万不能推时啊，就是不推时的话呢，就是一定会是有一定的这个结果。文明细长丹饮酒细筋骨，饮酒细筋骨，食鼻筋挂患直男饮母推。如果我们世间的一些特别可怕的这个人呢、啊，听到他的名字以后呢，就是也很害怕，但是后来呢有机会就是与他这个接近相识，然后逐渐呢就是跟这个人就是很随和的，之后呢就是好像你们之间的关系很不错了，就是后来的话这个人就是没有啊，就是这个人不在身边的时候也是心里就是有一种这个郁郁寡欢啊，或者说是这个闷闷不乐的这种感觉。就是同样的道理，我们这个修持大慈大悲的菩提心的话呢，也是刚开始的时候初学者呢可能觉得是有一点这个困难的，但是呢你这样的这个困难呢，就是不要这个退失，你就不断的去这个修学，最后你自己真的是这个修习传习了，习惯了过后呢，到一定的时候呢，就是你觉得是这种离开大
圣的这个菩提行为的话呢，好像自己心里也是不快乐的，有这种感觉。同样的道理，我们对这个大乘菩萨行为的话呢，刚开始的时候啊，就是啊，这个学大乘佛法要度化无量无边的这个众生，而且还要这个布施自己的这个身体啊，就是财产啊等等的，那自己的这种痛苦快乐跟这个他人的痛苦互相这个交换呢，那等等就这样的这些行为的话呢，大家就听了以后的是胆战心惊，就是心里呢恐慌不安，就啊这样的这种菩萨行为的话呢，我怎么能做得到呢？就是你独自一人这个西求解脱都还不行呢，就是要度化无量的众生，不要说无量的众生，那一个众生要度的话那那么困难的，所以呢我行持大乘佛法的是真的很困难呢、啊、就是首先就是刚开始我们要进入这个大乘的这种行列的时候呢，就是会有这样的顾虑和就是恐惧。那么我们通过这个三智师和一些大乘这个论点的这个教研呢、啊、慢慢在你的这个心里面就是穿习，任何一件事情呢，就是就刚开始的时候觉得我还是开脱了呢，就是就觉得是有点这个困难，但逐渐你这个就是穿习呢，最后呢就是到一定的时候呢，就是也不会困难的。就像阿底峡正在说的那样，就是所生快乐皆是贪，所生痛苦皆自数吧，就是皆自己这个正数。所有的快乐呢，就是源于自己，就是源于别人这个就是快乐是源于别人带受，所有的痛苦呢，源于自己就是就是带受，就是所剩的这些快乐呢，就全部源于就是赐给别人，就是有这样的最后呢，好像实践当中所有的这个发生的一些这个痛苦啊，就是什么这个愁眼呢，就是全部都是跪在自己的身上。我们讲的那个修行纪要上面呢，什么报应皆归于愚种修大恩，就报应皆归于愚种修大恩。意思就是说呢，就是所有的这些违缘呐、危害啊，或者说是全部呢，就是跪在自己的这个我之上啊，不对的全部是我自己，对的全部就是恩的全部呢，就是众生的。下一个颂词是这样的，就是舍意，若人于属己属救护自于他，当修自他还神妙秘密诀。
那么下面就是说，如果我们就像很快的这个事件当中啊，就是让这个救护三界莲花当中的这些这个无量的众生，包括自己在内啊，像这个获得解脱，像救护他们的话呢，那就唯一的一个窍诀是什么呢？就是要修自他教化。啊，就是将自己的这个痛苦呢，将别人的痛苦自己代受，将自己的快乐就是提给众生，或者呢，就是从现在开始，就是像保护自己那样，就是保护这个众生。以前就是对，什么，就是悔恨或者是这个讨厌众生一样呢，就是现在从现在开始讨厌自己，就是应该从这种方式来，就是修持啊，就修持，这就是非常深深的这个就是神妙的一种这个窍诀，也是秘密的这个窍诀啊，这就是所谓的这个秘法。所以大圆满前行当中也是说了，就是如果这个修持在一个人的相续当中升起自他教化的这种这个境界，自他教化的境界的话呢，那么他能牵出就是多生累劫的一些罪障，然后呢就是也能这个积累就是广大的这个福德资粮和这个智慧资粮，最后呢就是获得就是从这个三恶趣当中获得解脱，啊，就是有非常大的这个功德。大家还是要这个修自他教化，这个自他教化呢不能随随便便告诉别人啊，就是大家真的是这是这个深深的这个秘法啊，就是就如果这些教言一般藏地也是在这个讲瓦和那个恰卡瓦之前的话呢，就是这些窍诀就是就是修菩提心的吉天菩萨和阿底峡尊者的教言呢就不是很这个广泛的这个流传，所以自己所修行的这种发扬呢就一般来讲就不能就是随随便便给就是没有信心的人具有邪见的人看呢，如果看了以后呢，他们不但不升起信心，反而呢就是对他这个无礼的，这些是非常甚深的法。我们真正的一些大乘根基的具有前生因缘的人呢，他就看到这些啊法之后呢，就是会得力的。
Om Bandarangara Banasadardhan.